30个 W 充盲盒，入手19年自动挡后拓展，走，带你去看看。红灰双拼色撞色，必定是不一样的花火。3.0后加个 T， 排量也是的。有天窗，自动挡，国5排放，小桌它也能放。5个座椅围在一旁，放个垫子，贼拉像样。不用考虑，它就是传说中那个睡觉特别费事的卡座边床。没事儿，还有不费事的，电动按钮启动5秒，落下双人大吊床，下边你还能坐几个人，商量商量你的诗和远方。卫生间里边藏，马桶卫浴全都给你安排上，是不是直击你心房？内外双厨房，空调采暖，冬暖夏凉。我是胖丫，关注我，带开面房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